中国江西鹰潭的龙虎山，龙虎山游客中心位于江西鹰潭南边郊区，由入口远望龙虎山。中国古代道教天师张道陵曾在此炼丹修行。据当地人说，区内天师府是张道陵建的。面积广大，先进入龙虎山区的车站，这是观光火车，即环保巴士，巡游区内不同的景点。我们先到这一景点吴文村，位于泸溪河仙水岩边，本名为徐家村，此村会被称为无蚊村，也就是没有蚊子的村庄。民间传言，当年张天师在此修炼，弑母自孝，因怕母亲被蚊子叮咬，驱赶蚊虫，至今无蚊，所以吴文村比徐家村更响亮。不过专家说，无蚊虫的原因有四点：第一，村庄依坡度新建，积水留不住；第二，桉树很多，其气味有驱蚊的效果；第三，丹霞地貌有许多岩洞，吃蚊子的蝙蝠很多；第四，夏天因伊河背山林木葱葱，温度不甚高，晚间要盖被子。相对之下，蚊子的活动力很弱。以上是徐家村为何无蚊子的说明，供大家思考。村中这家茶坊内部设计依古屋形态，也别具风情，由泸溪河边无蚊村望仙水岩。诗云：“世外桃源无蚊村，一夜扁竹仙水岩。白墙黑瓦檐下居，哪知世间愁苦情。”前往乘坐竹筏的长廊，泸溪河上的竹筏，诗云：“水波吟诵点竹流，遥想千年岩中仙。映照今日后生游，古今穿梭总自情。”沿泸溪河望沿岸村庄，由于环保概念，当地人对环境保护
也有相当水准，因此溪水无污染而清澈。仙水岩是丹霞地形花岗岩结构，经气候的雨水、河水、日晒，以及地壳的变动，形成现在的美景。在这里，除了自然美景外，最具特色的人文景观是悬关。陡峭的岩壁上有许多风蚀或水流侵蚀，产生许多岩洞、岩穴。距今2600年前，岩穴洞中的悬棺是世界文化史上一大奇观。沿江山水之景，孕育古代文化的光芒。这座村庄就是吴文村，原名徐家村。岩峰之间有座桥，当地人说上面有座庙。岩壁洞穴中悬棺清楚可见，这些岩木经考古学家实地勘察，取出完整人骨37具及许多珍贵的墓葬品。经研究结果，是2600年前战国古越人岩墓悬棺。悬棺的位置离水面大致20公尺至50公尺高。当时的人是如何将棺木抬入如此高的岩洞？至今争议不息。见到岩壁上的凉亭，就想起2600年前的古人。这山壁是悬棺较密集的地方，这里可近距离的看到穴洞中的悬棺。与现在所用的棺木差别不大，这里有一岩洞，自然天成。如女性生之门，人称仙女洞。
真是巧夺天工。竹材所编的扇子，一扇3元至5元不等。模拟古越人将玄关入洞穴的过程表演，棺木放在船上，绳索从岩顶垂下，抬棺人沿绳而下，棺木套上垂下的绳索，缓缓拉起，棺木摆动，放进岩洞中。算是安葬了。表演用的棺木拉出岩洞，放回船上。我们离开仙水岩，回到和尚竹筏，这是蘑菇岩，已到达龙虎山景区的出口。谢谢观赏。